哥，这才开心了。我这再晚1分钟。这人品太好了吧？刚才吃完饭出来，外面狂风大作，突然狂风大作，我心里还暗暗想，这山雨欲来风满楼啊！没想到我们上车刚进房车，没有1分钟，外面大雨就下来了。本来是想再在雅江城里多转一转，和大家共同的探访一下这个中国最小县城，但是天公不作美，这个雨下的真大，又大又急。其实这个雅江这个县城，它除了这个是这一段我们先掐了。雅江县是中国最小县城，还有它被誉为建在悬崖峭壁上的县城。除了这2个特点以外，还有2个事情呢，给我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。第一个就是 5G 的覆盖，现在这边 5G 全部覆盖了，所以手机看视频非常快。再有一个印象深刻的呢，是好多新的建筑。那在这些建筑当中，规模最大、最漂亮的是一所学校——雅江中学。今天早晨早餐的时候呢，恰好是学生上学的时间，我们看到好多的大大小小的孩子穿着校服，背着书包，三三两两的去学校上学，感觉特别有活力。看到孩子们就觉得充满了希望，希望孩子们得到很好的教育。少年强则国强。